10几年前的劳力士迪通拿，它的413机芯做工到底怎么样？山东青岛粉丝不远2000多公里继续给我们一块迪通拿，他说10几年从来没有做过任何的保养，最近一段时间小问题不断，尤其是外观的磨损变得非常的圆润，综合特征也不明显，想让我做一个全面的修复保养翻新。那我们这一集就把这个劳力士唯一一款多功能复杂机芯的细节做工、打磨和设计原理，以视频的方式全面展示给大家，我们一起拭目以待。关注我，下集更精彩。